洗衣机你洗过吗？别以为你家洗衣机很干净，其实它比马桶还要脏。你花钱请人洗一次300-500，钱你花得起，洗衣机拆不起。我们家洗衣机拆了2次就坏了。我们家现在用的都是这款洗衣机槽清洗剂，除菌率、除螨率都达到了3个9，而且还添加了活性氧。我们将洗衣机槽清洗剂直接倒入内桶里，然后我们给它调到桶自洁功能。如果有加热功能，加热到40度，洗出来的效果会更好。10分钟之后，我们看效果，它会把洗衣机的内桶、外桶、边边角角、夹层缝隙里的细菌、毛絮、各种污渍都清洗干净。首次清洗建议使用3袋，日常清洗1袋就够了。